你的视频后期工作流程都包含了哪些过程？配音、剪辑、特效、调色，还有其他步骤吗？今天带来的超级创作者预设包，就是涵盖了后期操作的全流程，全部效果预设加起来共计7800多个，各种后期素材全都有，必须不容错过。支持这期内容前，麻烦大家在评论区打上牛牛牛。这是一套达芬奇视频制作者的福音，一套非常大的效果预设包，超级创作者包，专为视频制作准备，各种类型素材应有尽有，风格也是非常多样。整套预设包共计7832个预设可以使用，其中包括550个各种风格的专场预设，630个文字标题动画，896个效果叠加，4129个调色预设及1624个音效。其中主要的专场预设和标题文字动画总共1183个，所包含的预设种类也是非常多。其他资源包括叠加效果、调色和音频，都是购买后确认收获5星好评直接赠送，体积比较大，音效素材包 2.43GB， 叠加遮罩视频素材 13.9GB， 调色预设 6.28GB， 其中叠加层特效包括故障效果、噪点、灰尘、墨水遮罩、笔刷转场等。调色预设包括电影级流行色彩、炫酷色彩、风景、户外、创意、城市等。预设素材包支持 Win 和 Mac 系统使用，建议达芬奇17或者更高版本使用。包模式安装方法：本套资源包包括了预设安装程序、专场预设和标题文字动画预设、字体包，还有额外赠送的音效包、叠加遮罩素材、调色预设。推荐先安装配套所需字体，直接全选字体，鼠标右键选择安装。如果有字体也安装，可以直接替换，勾选为当前项目执行此操作，点击是。不安装字体，标题文字预设可能会有部分预览因缺失字体而导致黑屏，故建议直接安装。运行预设安装程序，同意，安装即可。以下资源是购买确认收获5星好评赠送，注意这些素材体积都很大，可以根据需求按需选择使用。音效包叠加遮罩视频素材安装，打开达芬奇，在媒体池点击左上角3个点，将其中的显示共享媒体文件夹给勾选上，点击共享媒体文件夹，这个直接拖拽音效包和对应叠加视频素材来到这个中，素材自动导入，自动识别文件夹，双击可以直接预览。使用就是直接拖拽到时间线上即可。安装调色预设，只需要拷贝调色预设文件夹，粘贴到达芬奇默认安装路径。如果更改了达芬奇安装目录，可打开达芬奇，切换到调色面板，在左上角调色库下方鼠标右键打开预设所在位置。对于使用就很简单了，调色预设文件夹和名称都有汉化，并且可以直接预览效果，直接选择双击即可。接下来使用教程，打开达芬奇软件，导入视频素材，在剪辑窗口特效库中打开工具箱，视频专场和标题里边都可以看到相关预设。转场预设，将时间轴指针放置在需要转场的位置上，鼠标放到预设上，左右拖动即可查看转场效果。挑选好，直接拖拽到时间线转场对应素材位置上，转场效果自动应用，鼠标直接拖拽可以控制转场时间。点击转场预设，在检查器转场中就可以进行修改了，全部都是有汉化好。标题文字动画使用方法也类似，安装好字体的情况下，一样可以直接预览。挑选好，一样是直接拖拽到时间线上。对于参数修改，就是在检查器视频中进行修改，参数非常多，包括常用的字体、颜色、大小等多种控制选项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欢迎点赞收藏。想要吗？主页连结联系客服哦。